小迪迦，这么晚了下这么大雨，你要去哪里？妈妈，你快让开，我要出去找爸爸回来。不许去，你那没用的老爸一天天就知道打怪兽，哪里还记得有这个家。爸爸他也是为了我们才会去这么辛苦的打怪兽，我不许你说他的坏话，我现在就去把爸爸找回来。就这样，小迪迦自己一个人在漆黑的大雨中满大街的找着迪迦爸爸。爸爸你到底在哪里啊？这么晚了还下这么大雨，我好担心你啊。小迪迦找了好久始终没能找到自己的爸爸。天色越来越晚了，着急的小迪迦又害怕又难过，他不禁的在下雨的大街上哭了起来。这么晚了，那里怎么还有小孩在哭泣啊？那不是小迪迦吗？我的好儿子怎么会在那里哭泣啊？爸爸现在这个黑化的样子没办法去帮你，这下该怎么办啊？我的好儿子，妈妈终于找到你了。小迪迦，快跟妈妈回去吧，这么晚了还下这么大雨，外面很危险的。听妈妈话，迪迦爸爸很快就会回来的。小迪迦，爸爸也好想和你们团聚啊，可是我现在浑身都是黑暗气息，回去了会伤害到你们的。等爸爸恢复光明形态了，我就会回去和你们团聚了。如果我们都要离开了，你会和我们道个别吗？这个视频永远不会删除。想我们了就回来看看我们吧。我是专干坏事欺负小朋友的达达怪兽，旁边是我的儿子小达达，我们以后再也不会做坏事了，你们以后也不再担心会遇到我了。我们要离开了，再见了。我是捣蛋又调皮的贝小黑啊，现在大家都不再喜欢看我欺负我的贝老爹了，我们要离开了。你们好，我是贝利亚呀，我在地球上也曾做了很多的好事，或许你们大家也都忘记了吧，也没有人再喜欢我们了，我们一家人也要离开了，再见了。我是你们的小赛罗呀，我们也要跟大家说再见了，以后再也没有奥特曼保护地球保护你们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要是想我们了就回来看看我们吧，再见了。我是你们的艾克斯叔叔，我和小艾克斯也要离开地球了，以后我们不在的日子里你们也要好好的学习，快快乐乐的成长，再见了，相信光的小伙伴们。再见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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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见了。那熟悉的尾巴，像天使的翅膀，划过我无边的心上。相信你还在这里，从不曾离去。赛罗师傅，不好了，你徒弟泽塔不知道发了什么疯，在地球上到处搞破坏，你快去看看吧。什么？这个半吊子肯定又皮痒了，让我去好好教训他。说完，赛罗就跑向自己拉风的摩托车，加大油门找泽塔去了。赛罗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哈哈，我新学的技能太厉害了，现在地球上已经没有人是我的对手了，我还要去毁灭光之国。泽塔，你这家伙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要破坏地球还袭击人类？你是谁？还想当我的师父？你有这个资格吗？泽塔，听我命令，赶紧用我新教你的技能攻击赛罗。原来泽塔是被这个外星怪兽控制了，收到命令的泽塔立刻对赛罗发起了攻击，赛罗瞬间就被弹飞了出去。泽塔这技能太强了，赛罗居然被徒弟打败了。赛罗加油啊！大王，我已经按您的吩咐打败了赛罗，接下来还有什么任务请指示。干得好，你现在马上把奥特战士的丑照发出去，只要大家不给他们光，他们就会越来越虚弱，我就可以把他们一网打尽了。就像阳光穿过黑夜，黎明悄悄划过天边，谁的身影穿梭轮回间，未来的路就在脚下，不要悲伤，不要害怕，充满信心期盼着明天。快看啊，小赛罗，格力乔，赛罗哥哥怎么都被贝利亚吊起来了？贝利亚想干什么？贝利亚，这是什么地方？你为什么把我们带到这里来？你想干什么？赛罗，今天我是来和你比试唱歌的，就是那首心里种下一颗种子大了滴大了、啊、你要是比我唱的好听，我就放了你们，敢不敢和我比试一下？什么大了滴大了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那好，你不会唱就让我先唱给你听，大大把音乐给我打开。心里种下一颗种子大了滴大了，他能实现小小愿望，有神奇魔法，听说每一个小孩都想要得到他，准备好了，哎呦，一起探索吧。怎么样，本大爷唱的不错吧？
贝利亚，轮到我了。要是我唱的比你好听，你就要放了我们。你给我听好了。心里种下一个种子，哒啦滴哒啦，哪能实现小小愿望又神奇魔法？听说每个小孩都想要的大大。赛罗，快点给我停！没想到你不但长得丑，就连唱歌也这么难听。我这就发出去，让所有人都嫌弃你，这样就不会有人再给你光了。赛罗哥哥，还有小赛罗，再见了。请问你们这么多人看什么呢？离家哥哥，你快看，有人跳楼呢！千万不要跳啊！不好，他要跳了。那个人是格力桥，不好，格力桥要掉下来了。离家眼见格力桥已经掉下来了，一顾不得旁边的人，立马变身空中形态，把格力桥安全的接了下来。格力桥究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为什么会想不开啊？是赛罗，他现在成天和美女唱歌，小赛罗放学他也不接，离家我该怎么办啊？格力桥，你先站起来，我现在就去找赛罗问清到底怎么回事。你浅浅的微笑就像妩媚自家，我尝了你嘴角唇我很味道，是甜甜的情。格力桥都跳楼了，你这混蛋还在唱歌，看我揍不死你。迪迦，我做错什么了？赛罗，作为一个男人，是不是得疼爱老婆，关心孩子，这些你都做到了吗？我这次真的错了。格力桥，我这就去找你。我现在把我的帅照拿出来，希望大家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爱着你，这一片玫瑰送你。哦，对不起，玫瑰它让你过敏，因为爱你，送一片金桔给你。可恶的贝老黑，就因为看我们不顺眼，把我们关起来，一整天都不给我们饭吃。妈妈，我们该怎么办？赛罗，好好走，听到没有？这么摇是想把我摇下去吗？轻轻的东西你都能搬成这样，我看你也想跟他们一样被关起来，怎么愣在这了？走啊！不行，就剩我一个在外面了，我要快跑，不能被关起来。原来是想逃跑啊，不知好歹，特意盯了你这么久，终于撑不住了是吧？在我眼皮底下可跑不掉，给我回去继续干活。卑鄙的贝老黑一直盯着，让我一点机会都没有。没有办法了，除非现在有强大的光之能量在聚集，我才能恢复光明，并变身无限光辉形态，把贝老黑痛扁一顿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却口都一样。骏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，战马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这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